美国四方审查一定会过了，实际上中国是最后一个国家通过了。是，那它停航是从2019年3月嘛，已经2年半了、那可是通过四方审查不表示立刻可以飞了，是，它基本上还要，因为它飞机已经2年半没有动嘛，对，那它在中国就有97架。对，那采购中的有120架，那120架也因为这样就没有交机嘛，所以这个过程还要牵涉到它的飞机的改装啊，是，然后停场的飞机，就飞机就停在那边97架，对，这是在中国的境内，对对对，要恢复嘛，对，那恢复运转之后还要驾驶培训员还要再找回来，是啊，因为那些人都跑去别的飞机了嘛，你不可能2年半都没事做啊，对，不能苦等，所以这需要有一个程序要走完呐，那 C919 这个只是要开始试航审查，是，它试航审查还没过啊，那它我觉得它应该也会过了，是啊，那之后当然中国一定会优先来，它我的了解是。中国各大城市啦，还有它作为国内的那个中型的航班，那个订单已经超过2000架了。它当然想要 promote 自己的飞机嘛。对呀、所以，可是国际航班可能一时还是不能跟波音竞争啊。对，因为这个 C919, 因为这个牵涉到国际市场审查的核准的问题。C 九幺九是比较是中国的境内在飞，而且当初它可能有想要说欧洲跟美国的市场审查同时都要取得啊。是。所以这可能要需要一点时间，它不只是中国内部自己要取得，它国际的部分，美国跟欧洲它也要取得。对，那可能它国内取得之后，就可以先做国内航行嘛。那国内我估计它会取得蛮多订单的。对，然后再进一步累积经验，然后再看能不能做国际航空的开展这样。这里可能有一个点会突破，因为美国对 C919 它引擎的部分。他前一阵子已经发动制裁了，所以这个部分我估计美国可能会让步，因为这个对他来讲是赚钱的事情嘛，这是奇异电子嘛，对，奇异电子他已经本来要制裁了，那个时候坦白说了，飞机的引擎因为这个不是机密的嘛，这个并不是什么战斗机啊，所以你美国不给，其他国家事实上还是找得到了，那你美国是不是不要赚这个钱？所以我估计啦，就是说波音如果中国愿意放手哈，那美国可能这个部分也会放手。我那个负债大概是它的 GDP， 就是一年 GDP 的1/3了啊。可是这个案子是 BOT 啊，就是基本上中国那个中铁国际它是负责一半，是，然后另外一半就是老挝有一家国营公司嘛。那我觉得是这样啦，这个。坦白讲，那个发展援助都有这个性质的，你不可能全部都是人家捐钱给你嘛。对。啊，可是你又想要盖一些重要的项目，那多多少少都会跟国际银行借钱嘛。有的是世界银行。是。那有的是亚洲开发银行啊，那中国也是一样嘛啊。那重点只是你这个项目对不对啦？坦白讲，你如果项目对，那可以带动经济发展。那未来还债当然不是问题嘛。对，其实我跟你讲，以前拉丁美洲也有过债务陷阱啊。债务陷阱这个词并不是现在才有的，是从拉丁美洲开始的，那是1980年代啊。那美国就开始全面讨论，然后后来也免除了某些国家的债了。是，可是有些国家还是破产了。就发生债务危机啊等等啊。可是最后大家就去看，事实上不是金额的问题了，是项目对不对的问题。所以这个具体还是要看项目啊。那我觉得这个项目，是对的项目。因为基本上你如果没有办法把永贞万象在同一个人，就是他的首都了，是，你如果不能够让它变成是陆地上可以出去，你的贸易怎么可能发展呢？所以这个是没有办法避免的一条交通大动脉。所以我觉得你当然可以去批评个别的，比如说中国的一带一路啦啊。有一些项目，那也许在非洲或者在中亚，那有一些项目可能是投资过当，可是我觉得应该不是这个项目，而且这个项目大概总花费大概是59亿美元，对，59亿嘛，对嘛，所以我觉得如果老挝因为这样开始
有那个经济的发展啊，光是它周边的土地开发啊，就会带动一些发展。没错。那房地产的只要带上来，基本上这个债就可以还了。而且它是 BOT 啊，大家还是要搞清楚啊，它已经独立成立一家公司了。是。所以如果有债务陷阱，也不是直接冲着政府来的，是那家公司会先碰到问题。啊，那这个公司中国是占一半的。因为这一条确实有战略上的意义了，就是说你如果贯穿中南半岛，那未来可以通支线到泰国、到马来西亚、到新加坡，哦，那这个当然就会变成一个极有战略价值的铁路嘛。而且如果这个东西发现营收成长还不错，是搞不好越南也会同意从广西那边再拉一条，哦，啊，这样就不得了了。嗯哼，这美国大概就昏倒了啊。因为湄公河计划是基本上是横向的啦，那这个是纵向的。湄公河计划事实上真正出力的不是美国啦，是日本。哦，日本。是日本啊，所以不是有那个电影吗？叫《湄公河行动》。是是。那个地方本来是非常乱的啦，就是有很多三不管的国境地带，贩毒啦、走私啦、干嘛乱七八糟啦。是。那事实上，中国也有跟它对应的另外一个计划，就是澜沧江跟湄公河的计划。对。那个部分就把柬埔寨看得比较重啊，那大概在几年前嘛，他们曾经抗议过，因为中国在柬埔寨的上游盖水坝，嗯，什么制造了一些环境上的问题啊，是不是？不止环境啊，还包括那个水流的问题。哦，因为中国坦白说了，就是中南半岛大部分的水系哈，它的上游都在中国境内，所以坦白说，你说中南半岛要跟中国完全敌对，几乎是不可能的啦。哦，比如说缅甸呐，啊。或者是你说那个辽国啦、越南啦、那湄公河这一带啊，实际上是不可能的啦，就是不可能跟中国完全敌对的啦，因为上游就在中国境内嘛。所以双方还是要合作啦，来共同求发展。他后来有提供大概850万剂的疫苗给湄公河这几个国家，这几个国家，对。我跟你讲，那个他们的各方方面面的矛盾是吵不完的啦。比如说马克龙，他明年四月要选举，那他又要当欧盟的老大，老大，所以他当然要强调他是独立自主外交嘛。所以你看前一阵子 AUKUS 他就在骂美国，骂，那现在还在继续骂 Boris Johnson， 所以现在还是要因为为了立陶宛来骂骂中国啊，这个可以理解啦，因为立陶宛毕竟也是欧盟的成员嘛，那只是说具体他要做到什么程度了，是，比如说。那中国目前对立陶宛的处置啊，比如说降到代办级啊，或者是停止某些东西的进口，那法国要怎么帮忙？对啊，买呢？不，说要买回来，说要具体看嘛，具体看法国能做什么嘛？啊，比如说法国国民议会也通过支持台湾参加国际社会啊，是。那请问要帮助台湾参加哪一个国际组织？嗯哼。那到底要支持到什么程度？你要提案吗？法国愿意提案吗？因为这种东西如果只是一个国会意见，我上次讲过了啦。如果美国国会也通过很多国会意见嘛，是叫 Sense of Congress。可是具体怎么做、什么时候做、强度如何，都是行政部门自己决定嘛。对。哦，所以你还是要具体看行政部门做什么事啦，才会看得比较准啦。是。那我觉得中国现在是这样啊，中国就是他当然知道他跟欧美的各种矛盾是不可能全部都消失的啦，对，所以他就有时候他就会做出一些，比如说刚刚那个指责讲到那个他在联合国提的那个案子啊，我觉得这个就是很聪明的案子，因为他知道联合国表决他一定会赢，对，所以他就提一个说啊，我们就冬奥休战吧，啊，那没有签署的也有20几个国家，那当然就是亲美的国家了啊，那亚洲主要当然就是日本、印度、澳洲嘛，那五眼联盟人家纽西兰就是还是签了，签了，哦，纽西兰还是签了，那可是这里就表现出，哎，全世界190几个国家，至少170几个国家站在我这边呐，是是，所以他基本上冬奥就稳住了嘛，所以我的意思说，这个就是很典型的一种聪明的博弈了，就说你要搞我冬奥是不是？好，那我就在联合国提案，那你看我得到多数。170几个国家说休战，体育高于政治，对不对？那接下来可能你还是有一些个别国家的外交官员不要来嘛，那我就不要邀请，
所以这件事情没有发生、哦、比如说美国没有抵制啊，因为我没有邀请他、啊是哦、所以我的意思是说他用个别的方式在个别因应、啊嗯、那这个就是审时度势吧，然后在国际社会用不一样的方式去面对他所碰的议题。这个超额储蓄事实上有很多可能是有钱人的储蓄啦，嗯嗯，因为事实上纾困的支票大部分还是花掉了，花掉啊，所以我不认为这里面还是有分配的问题啦。是，那超额的储蓄当然就是因为真的美国有很多企业赚到很多的钱啊，那他又回去买裤藏股，买自己的股票，是，然后又从股票再累加又赚到新的钱，那你卖掉股票之后你钱要放在哪里？他可能就先存着。嗯，啊，那因为现在前景不明嘛，啊，那有些人就说是不是要买房地产啊，或者买黄金啊，以便抗通膨。抗通膨啊，可是有些人还在观望啊，所以我认为这个1.6兆，我认为有很大部分是有钱人的存款。嗯哼，啊，所以你也不要高估他可以 cover 到你所讲的一般美国人。好像他改变了生活习惯了，嗯，因为美国人还是一样了，还是用信用卡在刷了，还是在消费了，是，还是在消费了啊。我觉得美国现在比较大的问题是他的气候变迁，如果真的要做，像拜登这样了啊，那环保的标准提高啊，事实上会使他的能源必然涨价，嗯，所以你想也知道嘛啊，比如说。那个我刚刚看一个资料，就是摩根斯坦利他调查美国有400家的投资机构，嗯，那只有一家愿意投资石油跟天然气，哦，只有一家哦，嗯，意思就是说大家不看好这个能源，对呀，啊，那你当然就会造成石油跟天然气供应开始减少嘛，嗯，那它就会变贵，哦，嗯，那第二个就是你环保的标准拉高了嘛，是，所以电价也开始变贵了啦，因为你发电的成本也提高了，对，那就会联动到很多东西啊，大家就想说转做能源，比如说粮食，是，美国现在的玉米有40%做成乙醇，哎，哦哦，对，因为生殖能源可以卖钱嘛，它的价格比玉米作为粮食还好，还划算嘛，哦，所以你就会造成粮食不足嘛，好，所以粮食也涨价，嗯，我觉得他恐怕要面对这种问题才是大麻烦啊，是，就是他要推绿能嘛，那就会造成能源涨价，然后这个问题要解决非常不容易了。秦教官下召集令，支持中天的好朋友们，玉琴呼吁大家加入订阅冲刺的行列，距离100万订阅呢，只剩下10%的差距了，希望可以在年底之前达成100万目标。所以朋友们，让我们一起来共创2021的奇迹。按赞、分享、订阅，让全球的华人都看得到。